哎呀，肚皮吃饭，现在我要去研究一个问题：为啥道理搿场的上海粉丝一托我买苏州青豆子、光明村单子、豆沙青豆子200块洋钿6张，还要把搿场茶搿蛋、甜咖沙单子5块洋钿一张，生豆仁5块洋钿一张，新鸭饭4块5角一张，苏州青豆子来着。那这样大个价，哦哟，里向那为自家一道块至于了价，都起码10块一张。我跟你讲啊，还买3张。这玻璃讲了，这个朋友当心得脱。那个鱼中我能哪领的？别个馄饨哈不带呢，那个胃口么我有手嘛饭，一顿还吃5只后板板的。你哪晓得个家？不晓得还做男儿子的。哎，那鱼做还够馄饨啊！我讲一场还吃。鱼做馄饨么正常，我一个买的还做冷饮。好评饭店个中厨研发出来，你已经购置50年馄饨在。那叫辰光分好鱼只家？哎，那等一下头皮啥出来只家哈？哎呦！哎，不叫讲起这也门的啊！今朝我们再办好了啊！是的，是的，牙水哇，牙水来的。哦，招来！哦，那个，快点香个面孔有点生理起来啊！下趟都会香的哈！哎，赶紧，快点招来，香，快点，啥！别去搞点啥人个，觉得漂亮，谁香？快点，哎，对，啊，不也可以，上次这个，哦哟，好厉害哦，发配！虾米抗鱼精，啊，鱼精啊，皮倒是鱼精，皮坤干鱼精，哎呦，这不抗鱼精，哎呀！哦，现在我的粽子啊，哎不来，快点，不来粽头脱关，哎，下趟来炸点面孔的，你当时不来噻，哎哦，面孔不是啥个，你当然还不牛浪中啊哈！啊是今天不拿钱，先莫家找了身上咋？那只在地上还去相亲噻，漂亮的嘞哟！一件面买才落得来个家，啊是人家送个旧衣裳啊？那个狼老婆不是讲才多脱个吗？哪有的只旧衣裳这家哈？是我开车个讲那个狼老婆哈？你这在地上跟高强妹妹姐哟，妹妹你是好有家，姐姐了妹妹了，哎呀，上趟没有吃这哪位人干是干不得哭。甚至还要挨这里别来好在修走起，一道带青豆子凳子也发好，真的是同里眼里起根豆。蛮海还不躺平着啊！现在开始大家吃白浪汤。但是不来讲，我非受中接待噶。